装修现在能补钱了啊，这是好消息啊！国家又开始发钱了。2025年的装修国补具体操作流程来了。好多人呢私信就问我，最多的就是某某城市有没有装修补贴，补贴要怎么领取？先到先得啊，朋友们！现在打开手机去住建网的官网或者是公众号，可以先查一下，或者呢下载一个云闪付，可以查到你自己所在的城市。即使你只做一个衣柜、橱柜，也是可以申请补贴的。还有就是整装的，包括自装的，无论是哪一种都可以申请补贴。我呢就以广东为例，我们手机上下载一个云闪付的软件，打开，然后这里面呢会有你们当地的一个定位啊。你看我现在在广东中山，这里面呢就有一个以旧换新的选项，我们点击进来之后呢，这里面就有了解详情，然后进到这个页面，2025年广东以旧换新促消费，这里面就会有很多买家电呐什么的，买汽车，然后这里面就有了旧房厨卫改造换新智能家居换新，还有适老化换新。比方说我们点击这个进来之后呢，家装厨卫换新，这里说的很明白啊，一级能效水效打8折，非一级能效水效85折，累计最高可以享受2万元。你可以呢根据你们当地的政策进行查询。我们呢把地址换成上海，看一看上海这里也有一个家电补贴，我们点击进入，那这里面下面都有一些详细的说明。比方说到这一类写着呢，家电家居家装类的补贴范围有装修建材、卫生洁具、家具照明等等。那么也就是说涵盖了我们装修的很多材料，什么防盗门呐、木地板呐、吊顶啊、水管等等一些卫浴五金类的都有相应的补贴。具体情况以你们当地的具体实际为主，然后你们自己找到自己对应的城市，查看政策详情，按步骤填写申请。针对今年新装修的朋友，这些材料通过审核之后呢，补贴一定是支付到你的申请人的银行卡账户里的。所以呢，申请人一定要跟房产证上的名字是一致的，一个类目不可以重复申请，最多一个人可以领取到3万元。每个地区呢政策都有可能不同，但是要装修的一定要实时关注，因为这个补贴款是时有时无，千万不要错过机会。这个羊毛要是不薅啊，那可真是太亏了。